要拍摄出来的时候就会有那个一个弧度在。是吧？我左玩右玩都可以。你应该站在前面这边看。好好好，我在前面看。好。可以。那我等一下。可以啊 ，S 型。你的那个肩膀啊，不会不会。左肩可以稍微低一点，就对镜头的地方稍微低一点，压肩。就是对对对对对，我们最喜欢摄影师告诉我们说哪边他想要压肩，就是例如说他想要，就是因为我们久了，我们就知道说我们左边压肩，右边提高，这种曲线是最好看的。可是有些新人他不知道，他可能就这样子，这样会有个坏处，就是你的脖纹会很容易拍出来。可是如果我压肩的话，这条脖线就拉长，就可以增加的摄影师。要压肩，要压肩。你会抽筋耶。谢谢你。再等一位。谢谢。